好，大家好，我是云爸。现在展示一下 BenQ 这台电视。好，那它是新推出的2020年款式的新电视。那我来展示一下它的低蓝光效果。它的低蓝光啊，点一下，这在遥控器这边有分成五个阶段。第一个是关，这是关的效果。那我特地挑的是背景比较白的这个影片。那接下来是效果弱，点一下，那这时候会多了一层这个有类似像画面偏黄的这种感觉，但是它的颜色饱和度并不会改变太多，那你眼睛看的会比较舒服。再来是效果一般，好，这时候画面会再更黄一点，但是其实也不会改变太多。再来是效果强，好，又会再更黄一点。再来是效果最强，好。那这时候效果最强的话，其实眼睛看了会比较舒服，但是它的颜色饱和度，比如说像蓝色、绿色这些，并不会让你觉得哎，有好像有很大的差异。好，这个是 BenQ 的低蓝光的效果。那一般来讲，我都会把它效果开到第三阶，这样子看起来其实眼睛是舒服的，而且不会觉得刺眼。那如果你把低蓝光都关掉的话，效果是这样子，最白，最比较符合那种日系的感觉。日系电视其实都是这种颜色。